嗨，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大家都知道，在前期节目里面我们已经说过了，二金的9900K 和 M11H 啊，安全的退休了。在他们退休之后呢，我们依然需要一台英特尔的机器，然后作为一个测试的平台。我就想呢，我们到底应该买些什么回来装个这样的平台？想了半天，我觉得我买我自己应该是最划算的，哈哈哈哈。那么我们盘算了半天之后呢，买到了一些什么呢？微星 Godlike， 哎，美滋滋抱回来。然后包括二金身后的，就是这些，我们核算了一下啊，就是问我大白姐姐啊，这个 P20。安泰克的白嫖回来，然后包括九段啊，买回来自己买自己啊，哭妈的水冷，白嫖的其他 UP 主的，哎，不花钱，是不是？我们粗略的算了一下，我们这次装新机器的花销是0元。然后本来想着嘛，是装起机器来以后我们再去看是配置什么时候，就是还是买一个 9900K， 还是买一个9900KF 啊这样的 CPU。 结果打开 Godlike 的盒，你猜怎么着？里边竟然有一个 CPU， 上面什么都没写。当然了，我们想知道它是怎样一个 CPU， 在没有测试它之前呢，都只能通过它的外观去看。那么在它的 CPU 表面上，脸上只写了一个我们看得懂的 4.0G赫兹，就是不愧是牙膏厂，就是14纳米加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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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为了进一步去诊断它是一颗什么样的 CPU， 我们就打开了机器啊，打开机器，然后必不可少的就是打开 CPU 杠位，然后最最准确的去看了一下。大家听过 9900K、9900KF， 还有就是9900，但是我发现它是9900KSES， 就是有一种我这个腿是旋风腿，但是我这个腿吧是无敌超级宇宙霹雳旋风腿。然后呢，我们打开了 CPU 杠 Z， 我们希望在这个准确的显示啊，看出它们有什么样的区别。那么它们的区别是什么呢？首先，它们都是8核16线的，然后它们都可以超到5.0G赫兹，但是我们欣喜的发现，9900KS 标的瓦数呢，竟然是127瓦，终于不虚标了，不愧是世界第一大厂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大家所想到这个期盼的，就是我们要看一下这三颗 CPU 在性能方面有没有区别。不出大家的所料啊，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 3DMark 的这样一个跑分，他们三颗 CPU 啊，在 3DMark 方面呢，算是比较相似的这样一个跑分。然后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 Vivi 这边它工作方面的表现啊，其实也算是比较相近了，但是啊 9900KF 竟然会比较多。那1000分左右呢，我们也可以把它看作成一个跑分的差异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看 R15 跟 R20 的跑分，还是我们的老生常谈啊，他们之间的差距并不是特别的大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看一看，在同样的一个散热，同样是5.0G赫兹状态下呢，他们两个跑这个 AD64， 他们两个的这个温度其实是差不多的。为什么要这么比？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拆开这两颗 CPU， 所以照这样看的话，我们觉得啊 9900KS 也应该是一颗软铅焊的 CPU。
接下来呢，我们当然要去看一看他们在游戏方面的这样一个表现。游戏方面的表现呢比较相近啊，还是我们老生常谈啊，就比较相近。但是有些时候大家会发现差值会比较大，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把它看作是这样一个帧数的差异，因为毕竟在跑的时候有时候整体状态会比较好，这样的一个帧数表现就会比较好。有时候那我比较疲惫了，对不对，我这个时候状态不好，那我的帧数表现就不会特别的好，这样子的话是一个帧数差异。那这三颗 CPU 之间的差距到底有多少？其实并不多。所以说就是如果这个 5.0G赫兹 已经到头了的话，二金就建议大家买最便宜的就好了，没有区别，是不是？干嘛要多花那一份钱呢？但是有趣的点就在哪里呢？就是二金问了一些大佬，然后这大佬说，9900KS 嘛，只要能压得住，随便抄，随便抄。嘿，那我们就先来个5.5。你就只要超坏了，超坏 CPU 另说，你超坏了板子，反正超神终身质保嘛。OK， 现在小伙伴看到的就是二金已经把 BIOS 调出来了，在这里呢，最好的一点啊，微星就是在这里，大家可以把自己想要的这样一个频率直接调在上面之后呢，F10 保存，然后 BIOS 就会帮你把其他电压什么的都调好啊， BIOS 帮你搞定一切。然后这个话呢，当然不是出自二金啊，这个话是出自林大。如果我的 Godlike 出事了，也就是说我们完了就可以去找林大了，对不对？然后现在我们调的是 5.5G赫兹，如果它 OK 了，那就说明这个牙膏还是有点成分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现在就来看看F10 之后是什么样的表现。OK， 刚刚 5.5 的话我们失败了，然后现在呢我们把它调到了 5.3 之后呢，我们不用自动的电压调整了，我们把电压调到了 1.4， 然后我们来试一下它现在能不能开机。开机了，开机了。现在呢我们是 5.3， 然后二金只调了一个电压，没有任何精确的调整，电压现在我们从刚才 1.0 多吧，然后调到了 1.45， 然后现在是开机了。现在呢我们已经打开了 R20， 既然 no 做 no die， 那就让我们一路向前。身体状况有所下降，哎。OK， 然后刚刚我们 5.3， 然后这个状况呢就除了它开机之外呢应该是不能去进行任何的，就是因为刚刚我的电脑已经蓝屏了，已经开始帮我收集这个错误的信息重启了，所以说呢 5.3 它并不是一个就是能使用的这样一个频率，那求知欲啊是没有止境的，我们再试一试 5.2， 好像还是可以的。现在的状况呢就是跟大家看的一样，在 5.2 这里呢我们去跑 R20 它跑过了，然后我们去拿这个 5.2 跟 5.0G赫兹的然后他们的 R20 跑分去对比呢，它整整的多出了，也不是很整啊，100分，但是只有 0.2G赫兹，其实就是比较起来的话我觉得就是它比较的意义并不是特别大，所以说呢我们就不再去进行它这个 5.0 和 0.2 加上去 5.2 的这样一个对比了。可以去想一下，我们就只多了 0.2G赫兹，然后我这个2000多块钱的这样一个酷妈的360冷牌就已经快要压不住了。但是如果你要是用这个9900K 的话，你超 5.2 都是比较难的。如果就是像大神啊，他们就用一些这个分体水冷啊，或者是液氮专门去调试进行一些超频的话，那 KS 它的这个频率应该是会更往上一些的。当然了，这三颗 CPU 怎么跟大家说，如果就是大家觉得我是其他没有花钱，那我 CPU 预算多得不得了，那你就可以选择它。但是如果小伙伴觉得没有必要，然后怎么怎么样，就是我们手头比较紧的时候，你就选择 KF 也是行的，因为毕竟这个 KS 嘛，它和这个不是球的 KF 和这个是球的 K 它都没有特别大的差距嘛，所以说根据大家的这个实际情况去进行一些选择。那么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二金所有小伙伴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